大家好，我是郑元峰，欢迎您收看加义词汇精讲。这一讲里面，我们把第三个 list 里面的第三部分的单词讲解一下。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词 applicant。applicant 是来自于古希腊语，表示贴上的意思。这个呢，在上一讲的最后一个单词 applicable 上面我们已经讲解过了。那么它是申请工作的人呢和职位进行了贴合，那么就要做申请人。下一个词 appoint 是指出的意思。AP 是向 ,POT 是指出指向指出，所以叫任命指定。下一个词 ,opposite,AP 是朝向 ,POS 表示放置的意思。site 是地点 ,site, 就是 site, 比如说我们网站 ,website, 对吧，某个上网的地方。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叫做指向某一个地方，所以呢叫做适当的恰当的和相关的。下一个词 appraise 呢表示评价评估， AP 呢是一再， price 呢是价值，所以一再的体现价值，所以叫评估。这个地方 price 大家注意一下，它和我们学过的价格 PRRSE 呢实际上是同源的，都表示价值。下一个词 appreciable 是明显的， AP 是朝向的， PRECI 这个词呢实际上就是我们的价格 price PRICE， 它们本意呢都表示价格价值，本意思表示价值，所以呢这个就是朝向价值的东西，那么有价值的东西，那么就是很明显的东西。看下一个词 appreciate 这个用的很多的，就是感激感谢欣赏。那么这个词呢 AP 朝向一样的 appreciate PRECI 就表示 price 表示价值，那么有价值的东西是总是被人欣赏的，或者你提供了给别人提供了一些有价值的帮助，那么别人总是会很感激的。下面一个词 apprehend 是表示逮捕和恐惧，因为这个词的词根呢 prehend 呢是表示抓住的意思，抓住不放，所以就被逮捕了。下面一个词 apprentice 是表示学徒的意思，这个 print PRENT 和 prehend 是同源的，它就是 prehend 的简化，它表示也是掌握。学徒什么叫学徒，就是去学一个知识抓住这些技能的人叫学徒，所以 apprentice 就表示学徒。下一个词 apprise 呢是来自于这个学习AP 学徒这个词，学徒这个词它有个学习的意思 APRENDRE 表示通知和告诉，通知告诉就是让你抓住某个信息，学习啊，学习的本质是抓住，那么通知告诉就是把东西告知你让你抓住，所以叫通告和告诉。看下一个词 Approacher AP 表示一再， Approach 表示接近靠近，所以这个词本意这个词的意思呢就是接近和靠近，叫着手处理，因为着手处理就是去接触这个事物，靠近这个事物并且去解决它 approach。 下一个词 approbation 是表示赞赏和认可， PROB 等于 PROVE prove 证实，一再的证实就是证明你是好的东西，所以对你进行的认可赞称赞。 appropriate 呢它表示拨款盗用和挪用，这个词呢要特别注意，这个词根呢是在 PROPR 这个词，这个词表示拥有，这个词的本意啊 PRI 等于 price 就等于钱，使自己拥有钱呢就叫做盗用挪用， AP 朝向使别人拥有钱呢就叫做拨款，比如国家给某个项目拨款使他这个项目组拥有钱，盗用呢是使自己钱花在了关键的地方，花在了合适的位置，所以这个词呢就有恰当的这样的一个意思。我们看下面一个词 approximate 是表示大约的和估计的， AP 表示一再， proxim 是表示接近， PROXIM 表示接近，所以的不断的接近，那么就是大约的。下面一个词
April，April 呢，这表示围裙。这个词呢，原意呢，原来的形式呢是前面有个 N，NAPRON，这个表示它的原来的样子。那后来呢，因为前面有个冠词 A，时间长了呢，手抄写抄写抄写抄到最后呢，有人把这个 AN 呢抄得比较近，后来和后面这个 A 呢离得又比较远，那么别人看到之后就以为 APRON 呢就表示这个围裙。在英语中呢有很多这样的词，就是因为这个冠词吃掉了首字母，这个 N 呢被 A 吃掉了，这有很多这样的词，原指餐巾和桌布，所以呢类似于这样的词呢，大家还可以看一下。这个词呢，围裙呢表示这个餐巾和桌布。原来还有一种写法呢，前面是个 M，MAPRON，具体是哪一个呢？我觉得其实都是可能的，因为呢 M 和 N 的形式是差不多的。在抄写的过程中呢，很可能不管是 N 还是 M，都有可能被前面的 A 给吃走，形成了 N。英语中有好些词都是这样，这个 A 开头的词，名特别是名词都是这样过来，大家可以去研究一下。下面是一个词，apropos 是表示合适的，这个 S 啊是不发音的这个地方，apropos，AP 是等于 AD 到，propose。我们都学过，这个就表示目的，达到，达到什么样的一个目的，就表示事宜的、有关的。下一个词，apt，apt 是易于怎么怎么样的，或者是恰当的。它源自于拉丁语 aptus，apere 的过去分词来自于这个词，它本身表示紧固的意思，合适的东西就比较牢固。如果你这个东西不合适，它可能就比较松散，所以这个词的本意就是这样的。下一个词，aptitude，aptitude 呢也是表示这个事宜，还表示才能和资质。那么这个词就是上一个词的这个名词，那么要注意它的名词后缀是 itude。我们说过了，什么精度啊、纬度啊、宽度啊，都是这个后缀，表示一种状态。看下面一个词，aquatic，aquatic 是表示水生的和水中的，aqu 表示 aqua。是表示水，aqu，一个这个词呢，这个 tic 呢是表示这个形容词的后缀。90年代末吧，2000年左右的时候，曾经有一支流行的乐队叫水精灵 aqua，他们的乐队名字叫 aqua，大家可以去听一下。下面一个词 aerobic，aerobic 呢是表示慢腾图式，利用阿拉伯的这个图文图式 aerobic，那个 arab 就表示的 arab 是阿拉伯。后面呢，可能是表示有图案的含义的这样的一个词，就是一种阿拉伯的图文图式。Arab 是表示可耕种的，ARA 呢表示耕种。这个词呢，来自我们前面学过的 ARC，ARCE 对吧？ARC，acre，来自于这个田地，所以这个词就表示耕种的意思。它只隔 C 省略了，就是 agriculture，我们前面学过 agriculture 农业或者农学的等等。那么这个地方它就表示田地，这个田地上是可以耕种的，所以这个词叫 arable，表示可耕种的。好，那么这一讲就到这里。